于是我们感谢你，今天我们这么多弟兄姐妹在这里啊，一起来感恩，因为这是感恩圣诞的时节，我们在活水天棚堂得胜福乐聚。为什么如此呢？我们教会是活水得胜教会，天棚堂用我们这个天棚堂的门口这条街叫 Tabernacle Lane， 那在转角的这条街叫做 Fruitless， 叫福乐聚。好，好不好？我们大家一起来说：活水天棚堂，活水天棚堂得胜福乐聚。我们感谢主，愿主在这里来祝福我们，请何牧师做一个先做一个祝福祷告。主啊，你是天地的主，主啊，你也是美国的主，主啊，也是我们的主，主啊，我们恭恭敬敬的再一次把天棚堂献在主你的宝座面前，求主帮助我们每一个人继续领受天上来的意象，让我们活着就是为主而活，让我们的生命是为着使命，而不是为着享受。主啊，实在求你帮助我们，你既然把这么一个佳美之地赏给我们，必定有主你奇妙的命定和安排，我们愿意听从，我们愿意顺服。哦，主啊，我们立定心志，明年的活水得胜教会总目标是靠与主同舟同收，为神得人得地。哦，主啊，我们谢谢主给我们这么好的一块地业，主啊，我们把这块地业仰望给主，让这块地业能够荣耀主的名，让这块地业能够得人如鱼。我们再次把附近的 Jericho School 有 Senior High， 哦，主啊，有很多的大学生、研究生、博士生、家长、老师，主啊，都求你自己与我们同众同收，让我们靠神得人得鱼。主啊，谢谢主 Tabern Town 就是天棚堂，让这个地方成为奔跑天路的朋友一起聚集的地方，让这个地方成为 Fruitless， 就是神要给我们那属天的上好的福乐都聚集在这里。哈利路亚，我们愿意领受，我们也愿意，哦，主啊，让我们所领受的更多的四面八方传出去。求主前怜悯，求主恩待，愿主旨意行在这里，如同行在天上。如此祷告，奉耶稣基督宝贝圣名，阿门。得胜得胜，哈利路亚！得胜得胜，哈利路亚！得胜得胜，哈利路亚！基督已经得胜。